个英伟达、富士康都纷纷看好的数字生物学是现在最火的概念之一。Or do I think the next amazing revolution is going to come? And there's no question that digital biology is going to be it. We may be entering perhaps this new era of what I like to call digital biology. 今天我就带你深入了解数字生物学到底是什么，数字生物学哪些顶尖院校最值得关注，以及如果你想申请这个专业，该如何提前做好规划。所有对生物感兴趣的同学和家长都一定不能错过。数字生物学到底是什么？简单来说，数字生物学就是把传统生物学和现代技术结合在一起，依靠计算工具、大规模数据分析，还有人工智能来帮助我们建模、模拟和理解复杂的生物系统。所以，它就像给生物学装上了 AI 大脑。不过需要注意，虽然数字生物学这个词在概念上很有吸引力，但在大学的课程目录里，你基本找不到叫这个名字的专业。相反，真正承载这一理念的，其实是3个已经成熟的学科：计算生物学，用数学模型和计算算法理解生命系统，比如预测基因功能、模拟蛋白质折叠、疾病建模。生物信息学，处理和解读大规模生物数据，主要应用在基因组分析、精准医疗、临床诊断等领域。合成生物学，运用工程思维创造新的生物功能，比如合成药物、生物燃料、基因回路设计。那么这3个方向到底怎么选呢？如果你更喜欢理论研究，可以选择计算生物学或生物信息学；如果你的兴趣是数据分析与医学应用，那么生物信息学就非常适合你。但如果你更喜欢理论建模与算法开发，可以选择计算生物学。当然，如果你更偏向创造和工程实践，设计与创造新的生命功能，就可以选择合成生物学。为什么数字生物学是大趋势？从精准医疗、疾病诊断到人工培育肉和可持续化学品，数字生物学正在以多种方式改变游戏规则。AI 加大数据能帮我们预测基因突变、设计新蛋白质，还能大幅加速药物研发。最关键的是，它的应用非常广泛，不仅在医药和医疗健康领域有突破，还延伸到农业、材料科学，甚至可持续发展。在医疗健康领域，数字生物学的潜力尤为突出。借助 AI 和计算工具，科学家可以大幅缩短疾病诊断和药物研发周期。比如 GHU 用计算模型快速筛选癌症药物靶点 ，Recursion 通过自动化和机器学习开发新型治疗分子，涵盖肿瘤学、神经科学、免疫学和罕见疾病。科技巨头也在加速布局，英伟达与诺和诺德合作，用 AI 加速药物研发；富士康基于 Omniverse 开发 AI 医疗大模型，帮助医生进行心脏3D 可视化，还能模拟药物治疗对乳腺癌肿瘤的影响。而在农业、食品、材料和可持续发展领域，数字生物学也有巨大潜力。比如，斯坦福的学生用 AI 设计微生物，让它们自动生成肥料或分解污染物；植物生长的多尺度预测建模，让科学家能探索全新的育种路径，将生物系统建模和大数据分析真正结合，实现系统生物学的规模化。在食品生产中，数字生物学还能加速新型食品和营养成分的研发，降低环境影响，并带来更健康的饮食选择。通过整合基因组、代谢、免疫、行为、肠道微生物群和临床数据，它正在推动精准营养的实现。这些都不是未来的想象，而是真实发生的变化。数字生物学重点院校推荐。如果你想学这个方向，哪些学校值得关注？很多大学提供生物信息学、计算生物学或合成生物学方向。这些方向最顶尖院校包括大家熟知的麻省理工、斯坦福、CMU， 还有一些综合排名没那么靠前但实力不容小觑的学校，我会一一为大家拆解分析。麻省理工学院 MIT 在该领域的声誉源于其严格以工程为核心的教学理念。该校开设了计算机科学与分子生物学的联合理学学士学位，这是一个专门的跨学科培养路径，为学生提供了坚实的双学科基础。MIT 的目标不仅是分析生物数据，而是创造全新的生物技术，从新型 CRISPR 系统、健康领域的 AI 模型，到预测细胞命运的计算工具，都体现了创造的导向。例如 MIT 的 NICE 项目中的 Living Machines 模块，会指导本科生将深厚的学科知识应用到跨学科项目中，这正是 MIT 将科学原理用于解决复杂现实问题的缩影。斯坦福大学，斯坦福在该领域的优势主要源于其强大的合成生物学社区，汇聚了医学院、工程学院、可持续发展学院以及人文与科学学院的师生和研究者，打破了传统院系壁垒，促进了跨学科合作。核心是跨院系的生物医学计算专业，这一项目并不隶属于单一院系，而是作为跨院系项目运作。课程和师资来源于工程学院、人文与科学学院以及医学院。学生先打下数学、生物学、化学和计算机科学的基础，再从4个方向中选择进阶路径：信息学、仿真、细胞分子或器官系统。信息学和仿真更偏重计算方向，其他方向则更强调生物学深度。
该项目显著特色是每位本科生必须完成6学分的科研实践，这项硬性要求把科研从可选项提升为核心课程部分，确保所有学生都能在斯坦福任意学院的导师指导下参与前沿研究。除了课程本身，斯坦福的合成生物学社区还强调使命驱动，致力于用工程和生物学解决社会需求，如细胞疗法和可持续农业。与此同时，斯坦福也注重法律、伦理和政策层面的思考，确保毕业生既能掌握技术，又能在社会层面发挥领导作用。UCB伯克利通过生物工程系下的计算与合成生物学方向，提供了高度针对性的培养路径。该方向专为希望运用工程设计原理与计算工具来解决生物问题的学生而设，研究聚焦于工程学的设计、构建、测试范式，将生物系统视为可编程实体。伯克利的标志性特色是学生驱动的科研模式。伯克利本科实验室是由学生创建并领导的项目，赋予本科生在学长导师指导下自主开展研究的机会。卡内基梅隆 CMU 在计算生物学的地位得益于它隶属于计算机科学学院，因此毕业生首先是训练有素的计算机科学家，同时兼具生物学领域的深厚知识。他们的计算生物学理学学士项目课程严谨，核心内容包括计算机程序设计、算法、机器学习以及完整的自然科学基础。这种注重计算基础的培养模式，使其毕业生在业界和博士项目中极具竞争力。CMU 的独特优势在于科研保障承诺，每位计算生物学本科生至少保证能参与1学期带学分的科研，让学生能将理论与实践无缝结合，不仅分析数据，而是把复杂的生物学问题作为计算挑战来处理。UCSD 在生物信息学的强大声誉源于其独特的多路径课程结构。学校并未设立单一专业，而是通过3个院系分别提供生物信息学方向、生物科学系、生物工程系、计算机科学与工程系。所有方向都有共同的核心要求：生物、化学、数学、计算机科学，但各方向有不同的专门化。例如，生物工程方向强调定量建模方法，培养懂生物的工程师。这种多样化路径充分体现了学校的制度承诺，避免了一刀切的模式，而是通过量身定制的课程满足不同兴趣。UCSD 借助多个顶尖院系的优势，确保学生获得全面教育，并为进入制药、生物医药软件等行业奠定基础。哈佛大学，哈佛在该领域的地位更多依赖于其庞大的学术生态系统，而非单一的本科专业。虽然哈佛没有专门的计算生物学本科专业，但学生可在综合生物学方向中选择数学与计算生物学的路径。哈佛医学院的生物医学信息学系开设了9周的暑期生物医学信息学研究，专为对定量研究有兴趣的本科生设计，包含科研实习、专题讲座和职业指导，这成为本科生进入该领域的重要通道。此外，哈佛还临近朗姆的医疗区和剑桥、波士顿的生物科技中心，学生拥有极佳的科研与实习机会。JHU 在定量生物学上的优势与其世界顶尖的生物医学工程 BME 项目密不可分。BME 课程围绕大数据时代和计算工具进展进行设计，包括 BME 生物医学工程集训营和 BME 临床研修项目，学生可专注于计算心脏病学或生物医学、数据科学等领域。JHU 的核心优势在于其与医学研究的深度融合。BME 师生与顶级医学研究人员紧密合作，设有计算生物学咨询中心，为全校提供最新的计算生物学服务，形成科研与临床问题的双向反馈。普林的强项是以研究为核心的本科培养，主要依托路易斯·西格的综合基因组学研究所的定量与计算生物学项目，融合了计算机科学、分子生物学和物理学课程。普林斯顿项目的最大特色是独立研究要求，学生必须完成一个暑期或一个学年的独立科研项目，且在进入3年级前就需确定实验室和研究方向。这一严格要求塑造了高度的学术成熟度和独立性，使毕业生不仅是知识的学习者，更是知识的创造者。加州洛杉矶 UCLA 的计算生物学本科项目是官方特别指定的重点专业方向，设有3条培养路径：生物信息学、生物数据科学、动态建模。学生可根据兴趣选择数据挖掘、机器学习或系统级建模等方向。该项目的核心是2门重点课程，要求学生整合所学知识，进行原创研究。这种培养模式确保毕业生具备批判性思维和科研能力，能够独立设计、执行并发表研究成果。康奈尔大学，康奈尔的优势在于学术灵活性和对学生自主项目的支持。学校没有单一的计算生物学本科专业，但提供了如生物计量学中的统计基因组学方向或生物学中的计算生物学方向。宾大的生物工程专业常年位居全美前10，旗下设的生物医学、数据科学与计算医学方向课程严谨，涵盖多尺度建模、理论神经科学、高级计算生物学等内容。宾大有长期支持跨学科研究的传统，曾经还设立了基因组前沿研究所，为本科生提供系统科研训练。UIUC 提供给了学生多样化路径，如计算科学与工程、
可叠加在生物工程、计算机科学或综合生物学等专业上。这样灵活的模式允许学生自由构建跨学科路径。另外，农业与生物工程的合成生物工程方向侧重食品、能源与环境应用，这些都是本科项目。当然，还有一些大学的研究生博士项目也很顶尖，例如布朗的分子计算生物学中心开设了计算生物学博士项目，专注于培养跨学科科研人才。明尼苏达大学开设了生物信息学与计算生物学的研究生项目，也提供博士、硕士和辅修学位。课程可以根据学生研究兴趣和职业目标量身定制。4. 学生如何规划？越来越多学校正在推出交叉学科项目，将生物、计算机、数学、工程、医学结合起来。这种跨学科模式也提高了毕业生在生物科技、制药、医疗健康、农业可持续发展等行业的就业竞争力。因此，未来的生物学人才必须同时具备生物学知识加计算技能加工程思维。在规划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三者的平衡，还要解决实际问题。学术上，循序渐进地把数学、生物和计算机课程学扎实；活动上，从科学社团和小项目开始，逐步过渡到实验室科研、竞赛或者团队研究。技能上，先掌握 Python， 再逐步尝试数据分析和机器学习，把科研兴趣和代码能力结合起来。这样一路走下来，你不仅有了硬核的学术背景，还有清晰的研究方向和技术能力。如果你还是不知道该怎么规划，完全不用担心，你可以留言生物预约1对1咨询。我们曾帮助学生拿到过斯坦福、CMU、康奈尔、UCB、UCLA、UCSD 等一众顶尖名校的生物方向录取。我会根据你的兴趣和目标，帮你量身制定高中4年的学术和科研路线，形成一个完整的跨学科成长路径，既有扎实的学术背景，又有鲜明的研究潜力，让你在申请时更有竞争力。为了便于大家直观对比学校的差异，我整理了一份数字生物学顶尖院校的对照资料。感兴趣的同学和家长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表格，我会将资料分享给你。